来了来了。年龄和职业是感情中的一个重要参考项，请查看微博中的每一个人生活照，猜测彼此的职业和年龄吧。我估计这个应该就是那个。哎呦，今天有新配备喽！咱去投到那电视上呗。啊，行啊，走吧。对，你们先坐，你们先坐。坐下吗？坐坐坐。OK， 那我们现在就开始了。好。这是谁呀、啊？做医疗器械的。哦，医疗器械。我是从大二就已经开始创业了。哇，好厉害！我是东华大学毕业的，然后我是设计系的。我超级喜欢音乐，学古筝也是十级，然后舞蹈也是十级。你是哥伦比亚大学什么专业？我是金融数学专业。金融数学。对。我毕业于美国密歇根州立大学，我大学学的是酒店管理专业，排名全美第二。高尔夫教练？不不不，高尔夫教练没有这个颜色的。我到大学是有打 CUBA。我打 CUBA。也有打 CUBA。牙医吗？我好喜欢。我从小就比较喜欢比较刺激极限的运动。那么今天咱们也知道了大家的职业和这个年龄了。我就是来刷碗的。别，林老师。所以我的职业到现在都是挺自由的，就我想做什么就做什么。我每年都会给自己设一个挑战。我今天流了好多血。还流血？又切到了。我想着你们没有吃饭，我很着急，然后不小心又弄到了。那你以后还别切了，痛死了！快帮他一下。没关系，我弄一下。去帮他啊！就在旁边看着。他老是流很多的血，我得给他压住。你哪来这里？就是这儿破了一个口子，你就这儿。我紧点。好了。好了。OK， 可以了，感谢。小心点啊！好，好，好。我觉得他可能心动程度没有那么高，他对小景。说实话，我一直感觉米克对小景的肢体语言上没有过多的很主动的一些表达的东西。他担心距离是不是？对，他都是偏被动的，就哪怕贴个创可贴，他按理说你如果喜欢的女生手被割破了，你大可以坐在旁边慢慢帮他清理，抹抹碘伏，对不对？对。看完之后就只是包扎完就转身就走了。怎么这么着写给谁了？你是为什么不知道该怎么写？就我之前有想写的人，但是现在不，现在你是因为职业不想写还是同事的原因？因为我之前跟你说过，我一直想恋爱，想往结婚走的。这个城市确实很重要，我觉得。他才25岁，他恋爱就想往结婚走，哎，想这么多。我们看一下这个信，谁会投向谁？啊，基本上现在赵梦洁后来居上，虽然是后来的女生，但是赵梦洁现在有两封信，嗯，而这个米克也有两封信，五封信可以念信啊。哦，看到我是零票的时候，其实心态还好，我觉得还是做自己比较重要。一直没信，你再说没事。这是第三天了，是吧？对，第三天了。哇，这种生活，一起来就有山可以看，多么的惬意啊！打工哦，他去上班去了。这是喜欢你，我也是在5G来第一次加这样的日程，叫做4E日程表。每个人每天一定要和一位异性成员完成一个日程，这日程不是约会，要把头像和小的这个贴纸排到表里，告诉大家异性成员不能重复选，因为我们很怕很怕大家马来了就进舒适圈。对，比方说小庄，小庄和小玉。我们的4E日程表其实是希望小屋里面的每一位
都和每一位认真的接触过。嗯，我今天选了美娜，我明天就一定得选仙宁，嗯，然后或者选一姐，或者选 Selina 姐，就多给彼此一些机会啦。那对女生已经有感觉了的话，还蛮残忍的。不残忍啊，多精进，多看看，多转转，才能知道世界是什么样的。是啦，而且因为我觉得今天这个前提是大家都知道我们会在这个小屋，然后我们只有21天，所以的确不需要在一开始的时候很快就把一切锁死，或是就是锁定这样子。嗯，这不错，反正这种我爱看了，很刺激。我靠，有任务卡了，亲爱的们。Two小屋成员，恭喜你们9人入住，喜欢你小屋。为了让大家更加了解彼此，请认真思考，并于明天上午10点前填写完毕。哇哦！领导，你先贴板，你先贴板。因为你会打球，今天我跟你打球。行，那我给你最后给你休息一天，好吧？第一天选择王景玉，给你们擦擦开，好吧？小庄排的第5天，他约的小鱼。是觉得跟小鱼已经足够了解了。我有足够的自信说我们两个现在还沟通的还挺顺畅的。哎，我觉得应该是我最想要的人，我会最想压在最后一天。啊，我就是在期待哦，第五天是只有我跟你。啊，我要在第一天。我也要在第一天。你放第几天？第一天，肯定要加深印象。哦，是吗？就火候刚来，别扑灭了。对，我觉得放第一天，我会告诉他，就是我的态度是你永远是放在第一位的。对对对对对。哦，嗯，我第一天不会给他，因为我知道他第一天要工作啊。我一定会放在最后一天。哦，为什么？我在最后一天的时候，我还会向他如实的交代我前3天都和别人谈了些什么。那为什么不第一天先交代好呢？因为我不知道我会和那3个人谈什么。哦。然后我最后一天说我谈了什么，同时再次确认了你的好。原来戏最多的人是你。你真挺会的。还有一点我跟你交代的感觉啊。对，然后他是不是马上就亲昵了起来啊？这个真是每个人想的不一样。哎，对，不一样。我当时看到就是我排在小庄的第五天，我记得我在小屋里面说，我说我是去考科目一。其实在当下的情况下，我觉得我们两个可能关系还会稍微的贴切一点。我的意想啊，可能会当时送我去考科目一，但是当时他是把我放在了第五天，我还觉得有点就奇怪。我是想那个日子是不是弄错了。因为我觉得对一萌印象还可以，所以我就选了一萌去送个科目一嘛，就是把我送到那儿就可以了，我是这么想的。对，好了，搞定，出发。他第4天选择让萌萌送他去科目一，小庄安排他是第5天，那可能一个女孩子稍微敏感一些，你根本就没有记住我哪天考科目一。反正我是会很介意，我也会，但是我可能也会记不住。没有，不，我觉得他不可能记不住。我觉得有可能记不住，因为刚来嘛，然后人又多，信息量又大。对。拜拜，下午还回来。好了好了，马上要好啦，自己准备来啦。男生是不是很幼稚呢？好。你看看人家送去科目一，哎呦！发现了，发现了。当时我心情是比较低落的，
哎，他贴的是跟别人，就是说送我去考科目一，结果我才发现好像那一天是他该去考，记错了，搞错日子了。哎呦，还是他比较好，你看。啥？送去科目一啊？什么意思啊？你也写上送他去科目一，刚好是这天嘛。啥意思？我也没懂你们的那个。他不是要去考科目一吗？那是不是要有人送啊？那不是对吧？送啊。